哎，那你平常吃水果，你是吃什么水果？吃草莓。吃草莓，还有呢？不要吃零食，会吐的。对，不要吃零食，会吐的，是吗？不要吃零食，会吐的。那可以吃饭吗？可以吃娃娃，吃蛋蛋，吃白菜，吃鸡牙蛙，吃蔬菜，对白菜吃牙蛙。哦，对。那胡萝卜呢？胡萝卜也吃。胡萝卜也吃。那嘎嘎呢？大概不能喜欢吃塔塔。哦，恐龙喜欢吃嘎嘎。奶酪棒可以吃吗？你？谁要爸不得吃。会咳嗽吗？会咳嗽的，你只会咳嗽的，会吐的。哦，哇，这么棒啊！你是要吃蔬菜跟嘎嘎的是吧？天黑了。哦，天黑了。是啊，天黑了。天黑，明天天亮了再去买。天黑了。要买什么？香蕉还有什么？枇杷、蜜柑、芒果、草莓、蜜桃。要买这么多水果啊？要买这么多水果。好，那睡醒了就去买，可以吗？啊。好，真棒。